别哭了，池长。大卫，要不你们先聊，我出去走走。别哭了，我哭你也不会关心我。站起来。这么卖力干什么？哎，我感冒了，别再招着你。怎么感冒了？昨天在浴缸里泡太久了。你真是作死啊！为了你，我都愿意。你这是为了我啊？你是折磨我！大卫，怎么了？师长，你为什么要打我？池长，老子跟你拼了！池长，你放开他！小帅，千万别怪他，要怪就怪我。池长他说的对，是我死皮赖脸，是我是舔狗，我该死。我要是有你一半的矜持，我也不会有今天这个下场啊，小帅。你怎么敢这样子跟大卫说话？小帅，你是不是不想活了？他到底哪句话说错了？舔狗，还是他说的那句不够矜持啊？我他妈告诉你，池长，我才是不知廉耻，我才是舔狗，我他妈跟矜持没有半点关系。我现在就去找郭成宇睡觉去。小帅，千万别去，千万不能让郭成宇把你睡了。像郭成宇这样的男人，他要是得到你就不会珍惜你了。我就是前车之鉴，小帅，你千万不要步了我的后尘。我偏要去，我倒要看看，我跟郭成宇睡完觉之后是什么样的结果。小帅，无所谓，别去。放开他，他绝对没那个胆儿。师长，行，你给我等着。师傅。走了，可算是走了。哎，也算是提前完成任务吧。你演技还真不错啊。你说，这不会是你师傅故意下的套吧？不会，他没有这个脑子。也是。嗯，那如果他知道了，他不会记恨你吧？他凭什么记恨我？想当初，要不是因为他，我能落你手里吗？正好，现在我也让他尝尝被算计的滋味，同时，正好让郭成宇治治他那碎嘴子毛病。来，搞定。演爽了吗？小帅，听我解释。听你说什么？听你说我没有脑子，还是说我碎嘴子呀？哎，师傅，完了，全完了，我们的努力全白费了。不，Plan B。Plan B， 能行吗？喂，成宇，本来我和池晨想给你和小帅的幸福生活添把火的，但是我们好像搞砸了，对不起，成宇，对不起，成宇。喂，成宇，你为什么要骗他？你不知道他受过伤害吗？就算你是池城，也不行。我就骗他了，怎么了？操！别打了，小帅。走，我们回家。啊？回家？回哪个家？自己家你还不认识吗？走。我厉害吧？还是你厉害。
走。回家。你要干嘛？啊，我口渴啊，喝口水。你要不要喝？我不要。这天真热啊，热啊！我去洗个澡，你在这里等我一下，好不好？还挺好看的。听说今天更新4集，要不全都看完？啊，四集？要不要看完？怎么黑了？好像是停电了吧？是不是你故意拉闸的？你可别污蔑我，我出去看看，是不是电箱烧坏了？啊，别，你别走，我害怕。没事，不怕。我去点几根蜡烛。等我。靠过来。怎么样？现在不怕了吧？
你尝尝这个。可以。是啊，好吃。虚了吧？还行。吃饱了吗？吃饱了。我他妈问你那个事儿。我他妈说呢，就是那个事儿。陈宇，怎么样啊？应该比驰骋强。不可能！哎，陈宇，你晚上几？嘘，我有个秘密，想不想听？程宇跟我说的。说吧。为了让你吃上饭，哦，我都他妈没吃饱。长痘了。汪正和汪硕好像不是亲兄弟。汪硕呀，不是他妈亲生的，是捡来的。什么？真的，不要告诉任何人啊！你放心。把我看着点。去吧，我帮你看着。我跟你说，这个事儿可千万不要告诉任何人，知道吗？谁来都不许说，知道吗？咋了？咋了？来，哎，干啥呀？驰骋，干啥呀？放开我！哎，别扒我衣服你！这人多，别动我！牛啊！少儿不宜。